电动飞机正在来临 ，eVTOL 作为一条通航新赛道，正在被资本高度聚焦。eVTOL Champion Electric Vertical Takeoff and Landing， 超级大白话就是电动飞机的雏形。眼下，急冲涌现的创业公司们也在收敛产品和行业定义，开启全产业链演进。上游有许多做电池、飞控、航电和通讯的子系统供应商，一旦 eVTOL 赛道热起来，会把古老的航空业再度激活。今年4月，中国民航局已成立专门审查工作组，开展一航216型号合格审定工作，这也是中国民航局首个载人无人机系统 TC 审定项目。